此婚与我梅府无子事亲，今后必将好生照顾郡主。梅府，这不是山寨吗？我们虽有夫妻之名，绝不会有夫妻之事。夫君，你就是个大坏蛋，两只手。就没见过你这么懒的人。 下毒了！我警告你，不要太过分啊！我早的让人头疼。你给我站住！你给我回来！我告诉你，不行，你给我回来！我小丸子拼了！我知道梅三少最害怕什么东西。都硬要求郡主，看他言谈举止毫无大家风范，倒像是一个……我就是一个街头卖艺的。 被卖给了青云寨土匪当压寨夫人，现在跟郡主二人作嫁，要杀到底啊！除非你能够假扮郡主，一直到我们找到他为止。你醒了？这是哪儿啊？你是谁啊？这是青云寨啊！我是寨主南霸天的义子，也是寨的三当家。这是你未来的相公。你是个无赖吧你？你现在马上滚出这儿！我告诉你啊，别琢磨想逃。 凌霞，除暴安良，匡扶正义。人又浪漫又体贴。还有谁比我们更亲近？我跟你是假的。那你跟他是真的？人家行侠仗义、光明磊落，那谁又对你热情如火？他又温柔又体贴又细心，比你好上一千倍。你说万一有一天他把持不住了，对我做出什么事情来？ 我的天哪！有我在，你不会看上别的男人。我会一辈子对你好。欺君之罪可不是儿戏，他梅府竟然让人冒名顶替。青龙寨今日招兵买马，我们拿下青州城。 我等誓死保卫青州。师兄，来人，却让我女儿嫁给一个山贼，是我爹害死了他母亲。走，儿子，所有事情我会处理的，只要你不离开我。少爷，身体要紧。